是不是常常被电费账单吓到？冷气还能吹，但每天用都心惊惊，电费高到舍不得多开一会儿，这就是压力来源。家里需要清凉，可是账单却像隐形的枷锁。真正的关键是，你不必等冷气坏掉才换。最新的变频冷气能大幅省电，还让室内凉得快又舒服。想象一下，夏天的午后，你在客厅休息，孩子在旁边安心做功课，吹着冷气，却不用再担心月底账单爆炸。这就是你一定要知道的解答。我们提供免费到府估价，细心解说最适合你家的选择。未来冷气若出状况，也有专人随时支援，不让你独自烦恼。别让高电费继续吞掉你的生活品质，现在就掌握这个关键秘密。